你们会听到你们心动的声音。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看这一期的木卡的车库，我是主持人木卡。说到皮卡车型，在美国其实皮卡的历史非常悠久，很多人都非常喜欢皮卡的车型。但是在国内，因为很多城市对皮卡有限制，所以在国内皮卡的市场一直都不是特别好。但是随着近些年来皮卡的这种政策逐渐被放开之后，皮卡车型受到了越来越多人的喜爱。那么我们也毫不例外，今天我们就给大家带来了一款全新的锐气6，给大家讲解一下这款车究竟适不适合你们购买呢？那么说到锐气6的优势呢，就是它全部都升级了。那么以往的锐气6的车型，它采用的全部都是6速的手动的变速箱。那么对于很多人来说，其实这台车就只能充当一个工具车的身份。那么现在的全新的锐气6呢，它都采用的是采孚的8AT 自动变速箱。那么这样来说，其实这台车的身份就可以改变，不再是一个比较粗糙的工具车，反而用来做家庭用车也不错。然后在动力方面呢，这台车采用的是2.3T 的柴油发动机。当然，可能在很多城市柴油发动机是不允许用的啊，但是在可以用的城市，柴油发动机的优势呢就会非常明显。首先，柴油便宜；其次呢，柴油发动机的动力会更加强劲。比如说这台发动机，它的最大功率呢是163匹，但是最大扭矩是达到380牛米。这样来说，再加上这台车本身带的差速锁，那这台车的脱困能力就大大的增加了。可能很多人的印象就是皮卡车还是以工具车为主，但是今天我就拿我这么一个小女孩的形象来给大家诠释一下这台车为什么也可以用作家用呢？首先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它的整个外观的设计语言，它采用了郑州日产的这种家族式的设计语言，而且也用到了很多潮流的因素，比如说大尺寸的前进气格栅，然后在格栅中还有这种镀铬的装饰，增加了它的豪华性。而且在它的车头的日间行车灯方面，它还有这种 LED 的日间行车灯，也让它的配置进一步升级了。那我们再到车身侧面来看一看。来到车身侧面，我们可以看到它，我觉得一个小小的缺点就是它的轮毂的尺寸其实是比较偏小的，它是一个16寸的轮毂。如果是这么大一台车的话，我觉得轮毂尺寸要是再大一点，可能会更加完美。当然，这也可以你根据你的需求后期改装嘛。然后再看这里，它会有一个行李架，就是它把这台车可以利用的空间变得就是全部都利用起来，不浪费丝毫的可以利用它的属性。这对于家庭用车来说，其实是真的是非常有用的。比如说你们长途旅行，斗里放一些东西放不下，你再在车顶行李架再放一些自行车啊，这样不就很方便吗？那么对于我这样的女生来说，开这辆车的斗其实还是有一定难度的，因为有些车的这种斗啊，开起来就是不是特别方便。那么我们再到这辆车的后面来看一下，打开它的车斗容不容易操作吧？那我们就操作一下吧。搬开这儿，你就能打开斗，但是对于女生来说，其实还是稍微需要费点劲儿。然后我们打开斗之后，我们可以看到它整个后面是一个非常平整的区间，然后在这儿它会有一些挂钩，也就是说你想把整个斗里面的东西固定起来，你用绳子绑到两端固定就可以了。那么我们现在呢，已经坐在锐气6的车内。这台车车内给我的感觉就是颠覆了以往对皮卡的印象。首先，它整体的采用的是这种皮质的包裹，虽然说比较硬吧，但是最起码这是皮质的。然后在这里，它座椅也是采用的皮质的，整体摸起来还蛮软的，坐起来也舒适度不错。然后再从它的配置上来说，它的整体的造型有些也非常符合年轻人的需求，比如说空调出风口，圆形的造型是年轻人很喜欢的。然后在这里还有一个大尺寸的中控面板，然后这个中控面板它的功能也非常多，有百度 CarLife， 有蓝牙电话，
以及还有我们一些年轻人比较喜欢的喜马拉雅 FM， 还有酷我音乐，还有在线听歌等这些功能。这些功能都对于年轻人来说其实是非常受欢迎的。但我也要在这里提一个小小的缺点，就是虽然它的这些功能看上去很酷炫，但是我觉得它在细节方面，其实工艺的水准应该要更高一点的话，它就会更受欢迎。比如说这里放墨镜的盒子，你就会觉得整个的质感会稍微欠点意思。然后在这里灯，那这个灯真的是感觉比较远古时代了。然后这个手刹，这是这么一大台的车，然后当然它的手刹特别的细，我就觉得如果它的手刹能做得更大一点，那我觉得可能大家会对这台车的手刹会更有信心吧。然后但是它的挡把设计我还是非常肯定的。除此之外，它的一些实用性配置我也很肯定，比如说在这里它有经济模式、运动模式和雪地模式。与此同时，它还有差速锁。那有了差速锁，车辆在一些极端的路况，它能够更好的脱困，对这辆车的越野性能其实是有非常好的帮助的。那说了这么多，我觉得我们还可以再看一下后排的空间，这也是我觉得喜欢这台车的人比较考究的一点吧。那么我们现在坐到了锐奇6的后排，然后它的后排整体的空间表现还是不错的，然后它中间的凸起也不是特别高，所以我们坐到中间这个位置也不会觉得特别的不舒服。当然如果长途可能会有些许的不适感，但是从日常家用的角度来说，这样的后排我觉得还是可以满足日常使用的。现在呢，我们已经开着这台车上路了。然后这台车给我的感觉呢，首先第一个呢，虽然这台车本身很大，但是得益于它的这个柴油发动机，我们也前面说到它的数据表现啊都很不错，所以它开起来并不会显得特别的笨重。你开它的时候，你会觉得还挺轻松的。它还是一个就是动力你随给随到，然后你不会觉得会让你有动力迟滞或者动力不足的这种感受的车。但是大家别忘了，这还是一台皮卡啊，它的整个悬挂行程特别长，所以导致的结果呢，就是在车里面没有载物的时候，它的后半段悬架就颠得特别厉害，然后车辆就颠簸非常多。然后如果它满载的话，这个情况是会有改善的。但我觉得这一车还有一点让我觉得对女性特别不友好，就是它的转向挺硬的，与此同时它的转向半径非常的大。那么我们现在来给你转一个弯，掉个头，我真的得转2圈半，这一点是挺费劲儿的。如果没有这一点的话，我觉得就还算日常行驶的话，不会算是难驾驭的车。就转向这方面，这也没办法，因为车身本身就是长，然后导致的结果就是它的转向可能会有这样的问题。当然我就觉得得看它的用途嘛，毕竟这辆车是承载能力更强的这种类似工具车的，就是可以工具可以家用的车，所以它的定位还算是比较精准，和它的这个驾驶质感也是驾驶品质也是匹配的。但是我觉得从这台车给我的感觉来说，其实它的整个动力的表现和它的这种配置，其实它越野应该是完全没有问题。当然到时候我们也可以有机会的话带着这台车跑一段感受一下。不过还有一点我觉得这台车值得一夸的，就是我觉得它的静音比我想象中做的要好。因为大家也都知道柴油发动机就声音比较响嘛，当当当的，然后在我怠速的时候，在车外的时候，这声音真的是特别大。但是当我开起来的时候，这台车给我带来的就是这种感受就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夸张。然后我就是在开车的过程中不会觉得，无论是在听音乐或者无论是在安静的开车，我都不会觉得这是一台非常吵的非常暴躁的车。这一点我觉得还是可以给它点个赞。当然我们前面也说到，就是它这个转向方面的问题对于女生来说可能不是特别友好。当然我觉得可能女孩子也不太爱开这么大的车，但是我觉得如果你是一个喜欢越野、喜欢玩、喜欢就是挑战自己的女生来说，
开这么一台车，其实也是挑战自己的一次机会，我觉得也不妨可以尝试一下。当然，如果你的家乡是一个对柴油发动机不那么严格的，而且停车空间非常大的地方的话，那我觉得这台车会成为一个不错的家用车型的选择。毕竟它的功能非常的强大，我们也可以看到它的装载能力很强，而且在我们的试驾过程中，我们也发现这台车开起来也是很轻便，动力也非常充沛。当然，对于它的转向半径方面，的确，这么大的车，你转个弯其实是有点麻烦，但是也不影响我们的日常使用。那么屏幕前的你怎么看呢？欢迎大家到评论区考我。那我们这期的节目就到此为止，我们下期节目见，拜拜。